多少时间，多少过客。编剧冯海琪，剪接及制作冯迪新。你知唔知我头先见到啲咩啊 ？Anson 将我盒朱古力送俾个网红啊！吓，但系买翻嚟朱古力冇适应噶嘛？系咪你谂多咗咋？系就系冇适应，但我买盒朱古力嗰阵时刮花咗个角噶嘛？佢铺出嚟嗰盒啊 ，exactly 就系刮花个角，有冇咁巧啊？咁久，环保先锋嚟嘅，话咩宝啊？个女仔仲话第三年情人节快乐啊！在不知情的情况之下，我做了人第三者，但我最后都没有选择离开他，我甚至一句都没有问过他。转眼间我们一起半年了，跟他一起越来我发现我自己越来越爱他。女人都是一样，说不在乎，不介意，不太爱，最后咪成个人陷晒落去咯。有一个夜晚，我喺佢屋企瞓，我问佢：除咗我之外，你仲有冇第二个啊？佢静咗，我唔觉得佢有想答我嘅冲动咯。我即刻截住佢：啊，你都系唔好答我啦。冇几耐之后，我发现佢同网红女朋友分咗手。虽然话唔介意，但我心里边都暗爽，自己做咗证人。有一日，我在家里台面上的那信里面看到一张刚刚这两天收到的明信片，上面写着：老公你看这里的风景好漂亮啊，在我的心里面一直都想着你啊，如果你现在可以好像那天在机场那样揽着我望着这个风景，你说多好啊，过几天回来见你啦，爱你老婆。所以他又有新女朋友？有冇搞错啊？呢次我真系好嬲啊！呢次亦都系我第一次同佢发火。你到底当我系乜嘢啊？我同你一齐嘅时候，你有女朋友，我无啦啦做咗第三者，都算啊！你而家同女朋友分手，突然之间又有新女朋友，而家即系点啊？我又系第三者啊？你算点啊？对唔住啊，求下你唔好嬲啦，我即刻同佢分手啊，好唔好啊？接住落嚟嘅日子，我就系佢正印女朋友啦。我观察住佢嘅一举一动，成日都俾我捉到佢同其他女仔搞暧昧。初初捉到佢都有啲内疚嘅，但慢慢再捉到佢之后，佢都只系淡淡然咁就 block 咗个女仔。然后佢好似越嚟越聪明，开始冇咁容易捉到佢啦。话冇咁容易，都冇话捉唔到嘅。我开始联络同佢暧昧嗰啲女仔，话俾佢听我嘅存在，等佢哋知难而退。但系呢一个系一个游戏咩？咁点先叫结局啊？我真系好攰啦，我唔想再玩呢个游戏啦。又被我捉到他跟其他女仔搞暧昧啊！我又主动联络个女仔，他居然答我话他一直都知道我的存在。他说自己跟他发展得比我早，他们当初在一起的时候，他跟网红女朋友才啱啱开始。不同的是，他们当时很快就决定结束这一段关系。他叫 Ruby。我哋两个倾下倾下，做咗朋友。系啊，我哋居然做咗朋友。我哋都冇讲出口，但系都有个共识，就系唔俾佢同我哋两个以外嘅女仔搞暧昧。我同 Ruby friend 到，我搵唔到 Anson 嗰时，都会问下佢。我搵唔到佢啊，你系咪同佢一齐啊？有时候就调翻转到佢问翻我：你而家同佢一齐咩？我同佢讲咗噶啦，我哋私底下有联络过，佢有冇同你讲咩啊？冇。
这个问题我觉得他一定要处理咯，在我们两个之间选其中一个。是啊，帮我给点时间去选咯。两个女人居然为了一个男人变得这么卑微，究竟为什么？说真的，如果人家问我们究竟爱他些什么，我估我们两个都找不到一个理由去说服人家，说服自己。结果拖拖拉拉了一个月，他决定为了 Ruby 和我分手。对不住啊，我真的很不舍得你的。我真的很爱你的，但是我开始分不清我对你是太过爱啊，还是不够爱。其实我真的很怕寂寞，我有种直觉，我觉得自己将来会孤独终老。我们居然在这个情况之下敞开心扉，到底是一段几咁诡异的关系啊。一天一天栽种着甜蜜，一分一刻准备要缺失，是否空虚开始攻陷，让我遇到错的灵魂，然后一呼一吸牵引像情陷，反反复复思念又再发生，无限的纠缠，冲冲不退自困。面对最真实的自己啦，唔好讲到自己有几伟大，爱得有几深，明明就只系唔甘心。安慰是一种满足，可盖着满身伤痕。这么爱着你，不怨恨，也不怕旅行，伴你在的一生。一天一天栽种着甜蜜，一分一刻准备要缺失，是否空虚开始攻陷，让我遇到错的灵魂，然后一呼一吸牵引像情陷，反反复复思念又再发生，无限的纠缠，冲冲不退自困。多少时间多少过客，编剧冯海琪，剪接及制作冯迪新，卢思培饰演 Phoebe， 黄荣章饰演 Anson，Cathy Wong 饰演 Ruby，冯海琪饰演 Samantha， 主题曲《一天一天》青木格。